今日头条和西瓜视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我们继续逛中原古玩城。这边你看看，现在这生意基本上店面全部给转让了，空空如也呀，这是。我们来这家看看，这家的这个室内的这种。空间还挺不错的啊，这东西很有老的东西很多，然后都是一些看着像瓷砂之类的，然后杂项类的比较多。这还有一个雍正的一个小碗儿。小主主要看老玉这块，他们主要看你们行里面，主要看那个。这床柜的吗？就是咱上面的东西，上了级别相当高，上面的玉。这是一件这个，从这个底可以看一下啊，这是应该是一个唐代的。唐代的一个执壶，但是就是有一点剥釉了，有点剥釉。属于是越窑系的啊，越窑系的一件东西。收这种的东西呢，主要是看它这个器型是非常的漂亮的，还有它这个整体的这种完整度。它这种剥釉的这种现象呢，其实在这种高古的这种瓷器当中哈，就是老窑瓷当中呢，是很正常的。我们有的时候呢，不能对于这种东西呢特别的苛刻哈。其实呢，我觉得像这类的东西呢，我们能收到一件完整的啊，能收到一件相对于完整的就已经很不容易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更多视频呢，可以在下方点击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